开机正常运转，熄火了啊！这到插花了吗？这是，真好，插花镇，云多漂亮！我现在2点快3点了呀，够了。有，高3牛肉汤。我3碗中碗。来3碗中碗，1碗不要粉丝跟豆皮，要1碗清汤的。我以为你要1碗牛肉嘞，不要粉丝。不要粉丝，不要豆皮，不要汤。我也来。你在哪？你跟那去那啥？来个2碗牛肉呗。好啊。然后素的给我来。对吧？素的有素品，有罐头2份。也素罐头2份，素品。给一块那个。啊。那2块不就管了？好，管啊。你们后边不是还有活吗？我也有活那就不喝酒了。一盒1个，就是干那油面过瘾。你肯定不要呀。他不要。今天来到茶花，吃我们这边的那个茶花牛肉汤。它这个牛肉的量还是可以的，这中味还行啊。哎呀，端到口。哇，过瘾，烧饼看着香。我在我们这边，虽然说牛肉汤有很多，但是茶花镇这个牛肉汤，我是第一次来茶花。这是家的。你看，同事也在这边，还有都给他俩。我有那个早知道。我以为他有炒菜，然后2碗牛肉。我是在大冬天的来一份这个牛肉汤，然后吃起来很过瘾。大热天的，你给我快点这个凉拌牛肉。可以，好的，也不是。出汗的。这2个就好喝酒，没看见急呀。咱应该晚上了，干完之后晚上过来。哇，还是这烧饼。我们3个吃饭量可都不低啊！我过了那么久，今天这家店老板倒霉了。瓜无盐挺好，气氛玩家。可以帮吗？可以点。多少钱？不知道。不知道。我想喝钱。你给下一个单，你的约了？约好了，马上打电话就行，直接上来。哦哟，哦哟，这边是高3，高啥？高2、高4、高3、高2、高2、高3、高4，高2、高3、高4这个镇，茶花镇上4个牛肉汤。俗话说事不过3，所以选了高3，没过3。还有高5、高6，高5、高6跟那边。还有高5、高6吗？我的，太牛了！6点多一点的太阳，特别刺眼。还有最后2台供凉，这个地方2台中瓦已经收工。好了，好了，媳妇儿，给俺一块下个早班。应该说是有我在，你们下个早班。3人行可比2人行又强，是吧？没有，我就看到我给我长得真野，我瞅你那猪鸡，俺家5棵果树我都砍掉几棵了。哦，他隔壁种的葡萄树，你看见没？没有，我开车的，我哪有功夫看那玩意儿？那葡萄树长的葡萄特别大，特别红。无花果好吃呀。无花果不但好吃，还贵。吃货。好东西啊，无花果。论件卖是吧？夕阳，晚上吃挺好的。嘿嘿
忙活了一天的3个空调安装工，晚上来到了连吃刀削面。中午呢，咱吃了那个茶花牛肉汤，茶花牛肉汤在我们这边算是非常有名的。然后晚上呢，连吃刀削面，在我们这边也是特别有名的，都是工作餐。中午不同的是晚上到自己家了，还可以喝点酒。走，动个嘴。豆汁包，豆馅儿，慢慢吃，慢慢喝啊。香，高铁。